装备和补给也都打了包。明天部队出发，我要和小分队去执行一个任务，然后再和主力部队会合。在部队转移之前，我想再提醒一下大家，留下来斗争会非常艰苦，艰苦程度可能超过了你们的想象。既然组织上让我留下，我会尽全力做好。其实留下来有啥可怕的？副政委也在，天门口的父老乡亲都在。等你们回来，我们又能拉出一支独立大队。这戏都不唱了。镇上这么安静，瘆人。不是说不让敲锣吗？经也不让你打了，你怎么又想出门？上了年岁，习惯难改。
回去了。逛逛，大风满阵，贵人醒醒，小心屋瓦，预备搬家。逛逛，强盗莫来。谁也莫来，哪个不听，要遭报应。逛逛，天门口是老子的。你什么时候不把别人的地方当自己的家呀？我这辈子也学不会了。我是薛家的女人，你是杭家的男人。不是，自从你嫁给那个王巡视员后，你就不是了。什么薛家女人？王秋风，你要还是杭家的种，你现在就去追独立大队，还来得及。我脚跑得快，能跟得上。你有没有回来？我阿仔还活着，你也没变。我们看看，这辈子还能不能做回夫妻？你说话不算数。杭家又死了一个人。你真冷血！我今天才知道，为什么你是天门口的混世魔王。我知道你会来，但我不希望你来。我说过，你大操劳的，我就把我自己的身子给你。秋风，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但我告诉你，不能在这张床上，不能在这张床上，不能在这张床上。那你说在什么地方？你说，你又后悔了？
独立大队主力向西与红军主力会合，而我带着一支精心挑选的小部队，把从冯继清那里抢来的银元护送到红军第4方面军军部。同志们，再翻过2道山梁，就找到上级机关了。情绪不高啊，这2天赶路是赶得比较累，可等咱们把这批银元交到上级手里，你们就都成了革命大功臣了。到那时候，就等着受表彰吧。走，走。听这炮声都连成线了，咱还能过去吗？另找一条路走吧。走哪条路？咱们对这一带的地形都不熟悉，万一找不到上级机关，那就糟了。要不咱回天门口？回天门口？全面火力那么厉害，主力部队说不定要被打跑了。现在回天门口就是逃兵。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我让你当逃兵，让你当逃兵！啊！唐老大怎么死的？对得起唐老大吗？对得起，对得起，对得起吗？啊！信不信我一枪毙了你啊！黄瑞强，住手！你怎么回来的？没工夫解释，赶紧换条路走。跟我来。刚才是哪支队伍和敌人的部队撞上了？枪炮声这么密。中央军的第1师和第83师围住了红四军的主力，飞机都用上了。那咱们独立大队跟主力会合了吗？走慢点！从天上山出来，我们集群兵走了8天，在枣阳队伍找到了主力，卫边以红四军的5师，指挥员要带着部队再打回大别山，可在这遇到了敌人，主力正往南突围。上级知道你拿的人员走得慢，叫我带人过来接应你。人呢？怎么就你一个人？我是后牺牲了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站住！到哪里去找上级？上级让我们往燕子河一带走，主力突围之后也会往那边运动。走。执勤的任务都安排好了，
用不着这样，我是来告诉你，那几个家伙的枪我都收了。从明天起，我背着枪，他们只管背钱。我在前面开路，你在最后断后，咱俩1前1后夹着这几个人，就无法再有什么事儿了。你还想得挺周到。我也是干过中队长的人。董主席，你先歇着。今天你们怎么回事？我要是晚来一点，你们真敢跑？我就想回天门口。回天门口？马鹞子能饶了你？黄队长，你也是天门口人，知道咱们这些人参加红军，就是为了能分上几亩好地。可现在离家越来越远，家里的地都撂荒了，谁还有心思打仗啊？等打完仗，你们这些货色都立了功，还成没有好地啊？啊！看不见的事，我心里不指望，我就想家里那块坡地。打了这几年仗，放下枪还能回去种地啊？我也知道，回去日子不好过，可就是不想走。是啊，现在要是往回赶，还来得及插秧。手脚勤快一点，今年的收成还能保住。水强哥，别动歪心思，好好跟着我，把钱送到地方。枪，给我留下。在这支队伍里，一向让我感觉有些浮华的黄水强，竟成了我最大的依靠。我预想队伍离开天门口之后，会遇到种种的问题，但依然没有想到，这几个我亲自挑选的老实可靠的战士，敢做逃兵。若是今天没有黄水强出现，我也许真的会开窍。干什么？我们找你有事。最好别说。你还是不是天门口人呢？是不是天门口人呢？是。你们先跟我把钱送到燕子河，到时候是走是留，咱们再商量。主力也在燕子河，去了我们还走得了吗？你们都是红军战士，说走就走。拉我们参加红军的时候，谁也没说走这么远呢。在革命者的眼里，这都不算远。没听董先生书里说的吗？英雄好汉眼睛大，都把天下看成自己的家。你们眼睛怎么这么小？总把自己家看成全天下。我们都是种地的，只想着自己家里那个地。狗屎！今晚谁都不能走。要是跟我黄水强过不去，我这人可六亲不认。你们自己想想，现在要枪没枪，要钱没钱，回去当狗，只有等着挨马鹞子枪子儿的份儿。听我的，先走到燕子河再说。以后啊，咱们就得学着把别处的月亮当成天门口的。一路上，我们没再遇到敌人，但是也没有遇到兄弟部队，似乎大别山里已经安定下来。我问过黄水强，他说，敌人被主力吸引，而他带我们走的，是一条大部队无法穿越的小路。就这样，
我们一路顺利地来到了燕子河边。主力部队在哪儿？黄水强，主力部队不会来了。什么？主力已经叫军人轰到四川去了。那天找到你们的时候，他们正计划着翻巴山、过汉水，到陕南川北去建立新的根据地。黄水强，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，你要去找主力，方向错了。想错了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向旁边革命吗？他们想回家，想回天门口，想回自己的田里插秧苗。这个念头把大家都给折磨疯了。可有人总是阻拦，不让他们回家。同志们，你们知道你们在干什么吗？犯了严重的革命纪律！别吓唬老实人。整个大别山就没剩几个共产党，还拿这套来唬人。黄水强，是你搞的鬼！是我。我跟着你们共产党闹够了革命，革来革去，革了这么多年。我们这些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冲锋陷阵的天门口人，得到了什么好处？我们家没了，地黄了，亲人叫人杀了卖了。除了这些，我们落下了什么？这些是我们一起经历的，不是你叛变的理由。河南亲戚被敌人攻破后屠了城，红四防卫军主力里哪一个战士没有亲人被杀？他们为什么能听指挥，跟着大部队转移？因为他们没有机会跑。我不一样，我为自己想好了后路。天门口的人都知道，燕子河的水好，这里的女人个丁个的水灵。我一直就想来这儿，把她捆上。你放开我！放开！母鸡不孵蛋，强饿也不行。辣椒辣，苦瓜苦，水牛爱甜，黄牛好地。鸡喝水时嘴朝天，猪喝水时舌舔地。世间万物有好恶，千般恩怨有因果。黄水强，你只知道占便宜，不吃亏，你早晚会遭到报应的。俗话说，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你们就等着天理循环、风水轮转的那一天吧。害怕了，革命道理你们都忘了，还知道害怕天理循环？你们要是要回头还来得及。啰嗦什么？把他抬到山里去，我们不要他的命。把钱分了，咱们到燕子河畔找个顺眼的女人，愿意留下来也行，带回天门口也可以。倒插门女婿我也不拦着。你们听出来了吧？黄水强和你们不一样的心思。你们豁出去这样闹，是为了回家，是为了舍不下家里的田。可是黄水强是心肠狠的人，他可不像你们这般恋家。红军给他分了几亩田，拴不住他的心。咱不是说好了吗？绑了董崇礼，分钱回家。你们不想了？你们都不想了吗？啊！你们回家吧，回去吧。家里的地等着你们种呢。我当初挑你们出来送钱，主力大队都是知道的。等着上级没收到钱，自然会派出人来查你们的。
黄水强可不怕，他带着钱随便钻进一个山沟，世上就没这号人物了。你不用怕，红军早就走了，谁会来查呀？啊！红军主力还有几万人呢。我当初跟着副政委来到天门口，2个人拉了千把人的队伍。现在这几万人杀出去，再杀回来，我们的队伍有多么壮大？你们也知道我们红军的规矩，来去自由，绝不勉强。我作为天门口苏维埃主席，现在就同意你们离开队伍。你们回去无非是要做一个老实的农民，你们这点心愿不值得来绑架你们的上级领导。我看你们谁敢走！水强哥，董先生说的也对，我们就是想做个老实的农民，犯不上拿刀动枪的。走走。站住！谁不听我的话，我就毙了谁。那天我们要走，董成立也没开枪杀人。黄水强，你还是天门口的人吧？哼！站住！都回来！黄水强，你别为难他们了。啊！狗屎！别得意，我们俩的账没有算完呢！啊！独立大队饶不了你！起来！走！起来！走！等会儿，站住！走！我真是想不通啊！你想要钱，何必拖这么多人下水？你把我一枪打死在河边，把钱带走，不就完了吗？我不想做独立大队第一个叛徒。既然想做叛徒，就没有第一个还是最后一个之分，只有抓住和没有被抓住之分。因为你以为你自己比我强多少？你从来没有把我们天门口人当成和你一样的人。你写那份报告要了杭老大的命，你以为那就是坚持什么原则了吗？我告诉你，你错了，你错了！这些钱袋，我也没法都带走。我只拿走1袋，剩下的我都给你留下。上级自然会问你，剩下的钱去了哪里？跟你同来的人又去了哪里？你就是满身都是嘴，这丢钱跑人的罪，你也一个人来扛。想让上级再相信你，没那么容易。手上的绳子，你慢慢的磨，3、5个钟头，自然就会断。
钱没丢，抹什么泪啊？黄世强呢？躺着呢。快给我解开！叛徒！不要！叛徒！叛徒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不要！唐秋风啊！唐秋风，你看到了吗？这个外乡人是怎么欺负咱们天门口人的？你大哥就是被这个王八蛋害死的！你要记住啊！你要记住，唐秋风，他娘的！如果你还念着我给你打过仗，你回到天门口去看看我们家的地，我就想。从来就没有把我当成天门口的人。你把自己当成天门口的人了吗？我想成为天门口的人。我娶了杨桃，我把家安在天门口，可你们时时刻刻在提防着我。黄世强临死的时候还要提醒我。他们最怕被人出卖。什么时候回天门口？你该换个活法，也弄上2亩地，给杨桃生个孩子。春天下田插秧，夏天盼望庄稼长高，入了秋再把汗水一滴滴地洒在泥巴里，自己把庄稼收起来。现在我们就要从马中间走，急需这笔钱，你们可真是为革命立了大功了。比预定时间晚了几天，路上有什么困难吗？遇到点困难，在黄九峰同志的协助下，已经克服了。目前部队正在整编，九峰同志就别回独立大队了，去少共国际团吧。崇礼同志，你对独立大队比较熟悉，还是由你回去带部队，随主力转移。报告首长，我不想回独立大队了。这支部队是你和弗朗西一手拉起来的队伍，弗朗西留守，你不回去，队伍谁带啊？我对独立大队的感情很深，也舍不得那里的战友。但是现在，这支队伍已经不是当初我们起事闹革命的那支队伍了。你是因为王巡视院那事儿和弗朗西想不到一起，才不愿回去的吧？我很佩服弗朗西，他执行了纪律，保护了队伍。要是换成我，一定不会比他做得好。这段时间，我想得很明白了，我不适合当一个队伍的领导。
需要考虑的事情太多，我的心没那么大，装得下革命理想，就装不下其他东西。我想问一下，是组织上安排我去少工国际团的吗？专门用来招待你。有你这么当丫鬟的吗？小心毁了雪家的好名声。那个董先生，真的一点音讯都没有？我说你那心里啊，哦，少奶奶。听说大小姐要回来，在天门口，我是越来越佩服你了。教堂新装了电话，冯旅长和马耀子来说事，我就是顺了一耳朵。你是一个无事不登三宝殿的人，到这儿来，不会只是告诉我这个消息吧？少奶奶心中有大智慧，什么事儿都瞒不过您。一块租了出去。虽说家家都穷，可这家半亩那户几分的，加在一起也有20好几亩。我想把这些地都卖了，用卖地的钱来重建行家。名字我都想好了，就叫九峰楼。